100公里的路开了3个多小时，然后这快春节嘛，又堵车，咋是熊猫眼啊？熊猫眼不是很正常吗？熊猫很正常嘞。哇，发财树这边找不到，没看到那种发财树，没看到我们国内的，到时候再找一下吧。黑眼圈啊，黑眼圈很正常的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哎呀！屏幕倒了。大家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不是枇杷，长得很像枇杷，对吧？这边种不出来枇杷，哪里能种出来枇杷？它长得很像。他们这当地的舅舅没过来，可能到时候大年到时候过来，不是过完年他会过来。这个像我们这边新的枇杷，它跟那个很像的，跟枇杷很像，但是里面长的不是枇杷。黄皮也不是黄皮。今天我看了几种奇奇怪怪的水果，好奇怪的水果，它也一般般，也不好吃。小西瓜，什么小西瓜？那个外来的，你刚才没弄到了。弄到就弄到。你外卖弄到不好看啊。那明天买新的就可以了。搞个鸡蛋吃一下。没有，我们刚刚回来喝酒，水果自由了，以后没水果去他那边摘，但是有点远啊，30个小时太远了，坐一天车都快崩溃了。哥姐晚上好，九哥晚上好。现在应该不卡了吧？不是，我们出远门，过来吃东西来，你们那个小宝贝等等过来吃东西。它这个长得跟枇杷差不多，但是不是枇杷，里面就一个小籽。摩托车弄脏地就弄脏地，那个没关系。但是摩托车被偷了，这个摩托车是家庭的主要成员之一哦。摩托车不，他们对摩托车比较那个，知道吧？这不是说刮不刮花问题，它底下有做这个，对。有点像橡皮，没有啊，我也不知道，他生孩子没生孩子，他好像快生了，去照顾一下而已，然后这几天小侄子他一个人在那边摆摊嘛，他有甜的有酸的都有，反正那些都有，我们给孩子吃下东西啊，大哥这摩托车开进来就开进来，这没关系的，我都懵了。今天这边还有一个椰子呢，还有几个椰子啊？他这今天那边搞椰子回来的。我看今天拿了什么？拿了鸭仔蛋、柚子、椰子回来。大米、谈心树，你能不能好好讲话？天天不要阴阳怪气的。哥姐晚上好。没有，他们这边你没办法，就是停里面就可以了。电视柜不是那个不是电视柜啊，那是临时用的，这个是沙发的椅子，沙发的6件套，其中1件套。电视柜没买哦，电视柜到时候等过几天。我们看情况嘛，那个其实可有可无。我们目前就先这样子了。这房子你看，丈母娘老丈人的，跟我们其实也没什么关系了。这个既然房子盖了，不要说讲你的、我的、他的，是不是？到时候大家一说给小智给这个给那个，没必要。我不要你了，干嘛？你们两个先安静点哦。等一下，我把视频弄一下，视频上传一下。越南有土地，没有这个不要说你我他的，你如果分你我他，我们在这边就不用盖房子了，是吧？这个盖房子也没必要了，因为大门没锁，大门给他锁掉，大门还没锁，我大门给他关掉吧，大门先给他关掉，然后小孩子在这边跑来跑去，没有100寸也小，好的，注意小孩子，真的把大门先给他关上，大伯现在不来我们家，大伯都跑别人家去了，他们现在表姐跟表哥一伙的，大伯天天去他们家。刚刚我们回来还看到他了，老丈人回来了，干嘛没回来？老丈人在那边了，在厨房那边，啊。
充电宝不是在桌子上。没事啊，这个楼上的我们到时候看一下，拿那个油布先给它遮住。楼上这2个门嘛，我们2个门还没做，2个门还没做，给它油布到时候先盖一下就可以了。以后等有条件再给它做吧。先放那边。老郑不用去卖生蚝了，其实生蚝每天就卖100个嘛。生蚝每天也卖的不多，100来个。你说一个人100来个都弄不了，那他还做什么，是吧？没必要说天天出去了，天天出去也没必要了，那个帮不了什么忙的。让小智一个人出去锻炼啊，你不让老丈人天天出去也不好。哎呀，我去那边，我把楼上灯开着吧，反正快过年了，灯开着，电视位置放沙发，电视买一个移动架就可以了，不要电视位置放长沙发。可以啦，这个沙发昨天改了1个晚上了，搬来搬去的。一个个来吧，一个个来。他现在，我不知道他们的情况嘛，反正他们自己去把握了。因为讲没用的，他们这边所有人都是那样子的，就是有点一根筋，你不撞南墙不回头嘛。哎呦，灯给它开起来就明亮了。不要啊，那样子先放的，电视就那样子了。回去舒服多了。其实，在那边地多，但是没有自己家的。好，撞了南墙也不回头啊，不会的。磕碰几次过，我之前也是那样，磕碰几次过就好了。对面那个是国道，他们这没路灯的，这个灯是自己家门口的，几乎都没路灯哦。包括那个省道、国道、高速都没路灯的，墙上有是壁虎啊，壁虎很多。对，小运河，因为再过几天就过年了，好像4、5天吧，4、5天就过年了。到时候用油布，我们应该10来天左右要回国，大概12天左右我们要回国，到时候油布给它罩一下吧。这个下雨水不会飘进来就可以了，其他都没关系的。不装太阳能路灯，他们哪里会装啊？都没有灯啊，全部都没灯，反正漆黑一片的。你哥是亲哥吗？啊，有啊，亲哥。哇塞，那条掉了，前2天叫电工弄还没弄。在10多天就回国了，在这边，回国去过元宵嘛。元宵因为大年我本来赶回去的，但是大年机票太贵了，大年一张机票要跑到大概快3000嘛，我们6个人有点可怕。拖完几天，我大概初9、初10吧，我看了这2天机票，晚上跟他们商量一下，我把票订掉了，不然越晚一天他票就越贵了。老丈人可能一起回国吧。老丈人看一下家里，因为家里监控什么都装好了嘛，监控啊那些都装好了。表妹来中国吗？表妹今年不来哦，表妹不来呀。对，只能先订机票了，很快的。没有表嫂没这么快，表嫂护照都还没办出来啊。表嫂这次去也没什么意义，我到时候表嫂看我跟元珍一起去吧，他那个我不确定哦。元珍，我们刚回来，从外面刚回来，我们下午不是在那边播嘛？下午不是在那边外面啊？晚上家里没人安全嘛？他做完就回来嘛？他今天在学校表演。元珍在学校表演哦，在学校表演，所以可能比较晚。他回来了。给孩子煮点水饺吃。我们刚回来，饭什么都还没吃呢。换个大的双开门冰箱。明天去看冰箱吧，因为有个姐姐赞助了，有个姐姐赞助冰箱，我们明天去看吧。明天去看，今天有点忙。灶台没有欠的，没有相欠的。本来这款是3000进去的。你们没有啊？我们就带了点水果啊、叶子啊，还有那些回来嘛，其他东西就没有了。我看一下，还有一个什么东西，洗牙灯还没装，洗牙灯电忘记了，明天再装吧。反正明天冰箱去看一下。摩托车，院子的话做盆子不好看，
院子我们到时候看看情况就可以了。哪个姐姐很大方啊？咪咪，姐姐每天看我们直播，每天看我们，她说给那个搞一台。我本来是先想好的，什么中国会搞个鸡啊。地鼠我从中国买，他们这边买不到，请大家吃水果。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我们国内没有，电视柜没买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水果怎么吃？没有，还有很多姐姐，我们这边还有很多哥哥姐姐，有，还有大哥赞助空调的，我说空调先等等吧，空调买了，到时候他们也不会开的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很像枇杷，但是不是枇杷，枇杷现在我们国内枇杷也还没上市啊，也都还没有，跟枇杷都很像。广东有啊，它吃起来有芒果的，有芒果的味道，吃起来有一种黄皮吗？那种不是吉良果，它就这边哦，就它那个地方有，其他地方都没有，种不出来，就是那个什么茶农那边，永隆茶农那边，其他地方种不出来。爸爸，我也想看一个。你想看一个哈？我也想鸡呀，当然我想剥皮。哇，它里面籽很大。我给姐姐带你去玩。爽。啊，不是黄皮，黄皮跟这不一样。枇杷跟芒果差价。明天要去，这几件事情很多。明天去看冰箱，明天去看冰箱抬回来了，不然姐姐打屁股了。不是黄金果，对，酸酸甜甜的，蛮好吃的，还可以哦。洗个手，咋加水果啊？我也不懂哦。水可以啊。这边水压可以哦，水压还行，只是说楼上的水压不怎么好。到时候楼上去装一个增压棒嘛，增压棒它有开就自动开，没开就没有了。老丈丈母娘也刚回来啊，老丈丈母娘在旁边哦，在旁边。刚刚回来收拾一下东西嘛，把这东西给他收拾一下，不然有点乱了。我一回来就上个厕所就马上播了，因为我早上不是在那边播嘛，早上不是在那边播了1个多小时，在那个阿姨家里播了1个多小时嘛。水费，水费多少1立方啊？1个月100多，1个月100多，那也蛮贵的哦。就到时候看过完年吧，因为他这边来，就是过完年就是过来，他们这几天过年了，他们要回去，因为他去胡志明跟去我们这边是2条路，很远的。他去胡志明大概15个小时是另外一条路，他让我们这边再回去，到时候晚上都回不去了，要住一个晚上。而且现在过年了，路上车很堵，他们就2车道，你们知道，就2车道，你这个一直套车，速度开不起来的。100公里开了4个小时，15个小时，100公里哦。单价肯定比国内贵的，因为他们自来水都不敢签。我们主要是去年是小孩子在这边，所以我们这边就2车道，真的就2车道，你没办法啊，那边都是水啊。还没吃饭，饭都还没吃。卫生间吊顶这个也没什么好看的，这个反正就这样子了，简简单单。明天又要搞卫生了，明天搞卫生。哎呦，丈母娘一回来就是洗刷刷，长方形啊，什么配菜肠。目前是这样子哦。到时候这个瓷砖它卫生搞一下，稍微给它抛一下就好看了。然后这个洗手池，哎呀，这说了几天了，洗手池都还没买，卫生还没搞呢。几件衣服他们不喜欢用洗衣机啊，反正就是用那个，用手搓2下就可以了。没有你还可以，它酸的好吃。但是孩子啊。它一个甜的，一个酸的，它有2种品种。丈母娘比硬白啊！丈母娘在中国都是待在家里哦，都没有出去溜达的，全部待在家里呢。不是杏子，也不是黄皮，这是他们当地的，只有那个地方才有，其他地方都没有。那是2楼洗衣机，1楼也洗啊，不是2楼洗衣机要搬下来，我们洗衣机在这边，洗衣机在这边地漏，水管，插座，这个灯还没装，我勒个去！这还有个电线，这个灯还没装。
灯要买个小吸顶灯，小吸顶灯装在这边嘛，这边就弄洗衣机嘛，洗衣机到时候放这边就可以了，放这边。这都提前布局出来了。2楼卫生间外面要靠右点，没事，那个装好了就先那样子啊。沙发，我今天继续他们会过来，继续他们过段时间再过来吧。哇塞！还行，看着房子一天天长大了，已经可以了。这个也是小孩椅子嘛，都是椅子，就电视到时候挂墙上吧。电视要等大公这2天看一下，大公有空帮我们再弄一下。我到时候看一下大公能不能装电，他能装电的叫他把电椅装一下，因为这不是电视柜，这是椅子嘛，沙发就是了。人生赢家，其实这个东西怎么讲，我们做这个也是背水一战啊，做这个。盖房子啊，自媒体把这开起来，通风。那不是电视柜哦，到时候再讲啊。一个东西一个东西弄，一个东西配，因为一下子太多啊，不是说家里的米很多啊，你这个买的太多了，他们到时候用不上的。你像空调啊，到时候放那边太久了，他们也没用。那个新我点了，但是那个真的是没用。你说给他们不会开的，真的不会开，因为电费对他们来说是一笔不小数目。1楼都不用电风扇的，1楼很凉快。我们有3.9米的高度啊，1楼3.9米的高度啊，很凉快。反正已经整体成型了。明年一点小东西再给他妈妈给他加一下就可以了，一点小东西给他弄一下，这样子已经算可以了。以后实在不行自己做个那个给他搞。我主要是要找这种颜色的，这种颜色的电视柜，小的长一点的这种颜色电视柜就可以了。如果颜色不是这种的，有点不搭，对吧？我上次有找了，但是不是很搭，我就没有用哦。电器不用自然坏了。我们上次去年那个空调嘛，那台格力空调没开，半年没开嘛，它就里面就坏掉了，还好有保修，它有保修6年还是10年了，保修过来修一下，还是刚回来。不然2个孩子有点吵哦。对，大概。到厨房里面站着。太饿了。他说你是不是买错了？怎么星期2变小？来，林思哲去吃东西了。餐桌没买，餐桌到时候再讲了。今年可能没有餐桌的打算嘛，没有餐桌的预算。不要闹，因为快过年了，我们就有条件的，哥哥姐姐，我们也不要他自己破坏，对不对？回来我才知道沙发也是经过大家的同意了。我昨天摆个沙发摆了1个多小时了，大家说这样子 OK 了。这个也是，但是主要是我现在一个东西是插座在这边，插座啊，我留的插座烧水壶插座在这边，我那个要往这边摆了，这边摆那个要往这后靠，要往前面移。